Hello，不是啊，那个要我画酱油的，我今天画那个的条件，就是画昨天不对，礼拜四的那个图的条件是，等下我重设一下，网友，我先低头，就是那个条件下是要有特色，不特色啊，有那些代表物，就比如说团团是熊猫，哈基就是那天讲了嘛，西瓜指令。同时就是哈记嘛，那我的话就是马兔子啊，就这样子。那今天酱油的特色也没有啊，他就只是一样，也是面具挂旁边，然后就穿绿色衣服啊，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啊。你要画一大堆什么四季酱油、金兰酱油上去吗？不可能啊，对啊，不要再画这张了，因为。这张其实我本来这张一直在犹豫要不要完成它，哎，那只是画好玩的，因为怎么讲，我原本画的是这样子，就是这边完全是没有的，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再加一加，好吧，还是加上去了。我怎样？小鱼，请说。怎么会开了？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会开了，很奇妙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，哎。然后婕妤，你不要去隔壁听那个什么杂鱼什么鬼东西的，那个摆明就是来钓鱼的啊！我刚刚还在看，我还是一直在看烘焙王啊。我本来要打字的，打字后啊，算了，反正人家只是来钓鱼的而已嘛，我就没有理了。哎，我就这样相信了，傻眼。不是啊，哎，跟你讲，今天酱油的特色，你真的要凭他印象画出一个特色的东西，你会画什么？对不对？今天我画像小雨那种图，团团那种图，就是我们那些图。啊，前提条件就是巧克力是企鹅、西瓜，啊、不对吧？企鹅跟巧克力嘛，对吧、啊？像这种东西啊，小鱼什么时候送我夜王的公仔啊？不啦，马上夜了，我要马上夜了。不然说想说要不要加手欸，你说西瓜是他早期是说企鹅喜欢吃西瓜，想加手上去，然后在火灵这边，所以手大概这个位置嘛。那所以这个披风又要再开更开这样子，这肩膀在这边。算了，至少我曾经尝试过了。画叶子和一大堆酱油品牌，没有。今天你讲的很简单，来，请现在拿出你的纸，你画出来。你不要说什么啊，我就不会画画啊，然后只会出一张出点子。啊，重点是今天会画画的人在这边，然后我也有点子，但是他就是没有很多代表他的东西，好吗？懂吗？今天你要画一个人，要太有特色，就是你要画一个，就很明显看出来，马上就是第一眼看到啊，这个就是繁星啊，这个就是巧克力，这个是谁这样子？这个人的人设或是他的代表性才是成功的啊，对吧、啊？像你看画到这样子，就知道是夜王嘛。啊，废话，人家夜王就长这样，没有。今天我讲的这些前提条件就是。
你今天要我画酱油，我画得出来啊，不过就只能画酱油的人设而已啊，画不出像礼拜四小雨那样子啊。啊，我就只会出一张嘴啊，啊，他就出一张嘴啊，一堆海苔跟棉花糖，没有，那只是吃的好吗？吃的跟那些无关。先怎么讲？要吃我也可以吃啊，你也可以画我身边围一堆巧克力啊，一堆乐事这样子啊。啊，重点不是啊。今天是只要是吃的他都可以好不好，而不是说而不是说啊他只吃那个东西，他只吃棉花糖，只吃海苔这样子，懂吗？我今天是讲认真的，不是针对哦，是认真的，是今天一个人的特色这个东西，讲特色好了，但有特色不就吃吗？啊，可是就是很难画啊，而且他这里真的很不尊重我们，也不是抱怨他，就是有时候怎么讲，他自己也没有剪轻松生存影片，也没有剪跟我们有关的吧，他目前是剪那个团团的影片，那些就是都录音，然后没有他嘛。那如果今天是剪轻松生存，他就是突然啊，我有没有塑胶袋？就这样子，我要吃东西，就这样子。然后这样子哦，然后就说关麦，我说等一下关麦，我忘记开麦了，然后讲一大堆灰色蚂蚁，吃饱了，然后一个就好，一个会生蚂蚁，我讲认真的，我要丢掉了，真的啦，没空吃啦，要画画哎，今天啦外头啊，生蚂蚁怎么办？啊，他们还在发育啊。结果讲吃的真的来了，有像这样子，然后就是那个声音，像比如说团团跟我们是跟正聊的很好笑的东西，那个本来我也打算剪出来，可是就是因为酱油这个声音，让我不知道要把声音拉小还是怎么办，我就直接把那个好笑的片段剪掉了。你在画繁星，恭喜哦。不是啊，是刚刚我家，因为我姐跟我姐夫就是这两天回淡水嘛，那就是有买那个车轮饼，然后刚刚是刚好拿一个车轮饼，刚好在讲吃的东西拿给我，然后就这样，我这样车轮饼哦，好厚。等一下哦。我现在是鬼娃含一个颗应该画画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吧。你姐在发育，拜了我小侄女啦。我想现在头是歪的，因为我是歪着头在吃车轮饼。我在吸那个苦力姆，吸那个奶油。等我两分钟，我吃快一点。我要后置收拾这么一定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好了，我全部塞进去了。有啊，我塞整口啊。里面那个叫什么？卡士达吗？还是叫什么？我叫苦力姆吗？很多我在嘴巴也是全部鼓起来呀。我找时间要回去把通灵王再全部重看一次了，因为通灵王后面的画风变很多啊，那个画风还是也是我喜欢的嘛。但他以前的头发不是
不是有曲线，然后他以前头发就是这样平的下来，这样子。然后后面的曲线就哦，看了我也觉得好想，好喜欢。哦，对，一万安安。第一次看直播不知道规则，下面有规则哦，不知道的可以去看一下，不要被 ban 了。其实，现在会被 ban， 除非你就是讲话很白痴吧，违规的很夸张那种才会被 ban。其实最近很少在 ban 人呢，就洗版吧，洗无意义的贴图啊，打无意义的字啊。不是问候别人家人啊，啊不对啊，小云怎么有空看台？本来这张是在画，一开始在画麻仓叶，画一画不知道为什么变成夜王。你说副那个嘛，副甲士对不对？就是变成像机甲的那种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之后有出一个那个新的作品，就是跟机甲那些有关，所以他的一些手脚那些什么东西，不是后面他的身体是变这样子吗？不是身体吗？那就是手，这样对不对？不是后面他的手变成像这样的东西吗？轰隆轰隆啊，什么都东西对不对？因为后面他的后面出了一个叫机巧童子，你可以去看。后面就是把一些类似像操纵傀儡的东西。然后他还有出一个也那个跟挖土机、挖掘机有关的漫画，可是好像后面就停更了吧。然后我想说，哦。这画风看起来好像通灵王，我去查一下，哎，真的是哎，然后就稍微看了一些，然后那时候他的画风就变超多的了，也因为这样子，我觉得他的风格越来越好看，就是会像这样皱褶尖尖的感觉，哦，好看。机巧也是他画的啊，那机巧后面也没有再更新了。机巧在他出《通灵王》那个第二世代吗？就是麻仓画那个世代的时候就停更了。周末可以好好看台，安安，难得我周末又开台了、欸。
因为当时是觉得夜王的裤子也太特别了吧，什么裤子，然后后面回去找一些图库嘛，就是别人画的或是自己 coser 的，才知道他是穿那种牛仔裤，不是牛仔裤，就是牛，就这边里面是牛仔裤，外面是牛仔的那个皮裤吧，还叫什么？这样就是我讲了嘛，通灵王跟游戏王是早期影响我画风最多的。游戏王就是特色很明显嘛，那通灵王也是，就是他的手跟发型啊、服装那种线条，我又很喜欢。有没有人有动身？他刚好家里刚好有流星雨的，或是这个月有流星雨，愿意调时间让我去的。这个月没有射手座的星座碎片啊！先画什么？画夜王啊！反正是没有画嘴巴的。大家画最白痴的东西了，不是最白痴啊，最难画的东西了。天哪、啊，我们不喜欢画这种细节，都随便画、欸，都随便画会被，都会被一些，怎么讲？就是我就是画图都很没，怎么讲？细节地方我都是随便处理嘛，像上次画那个。画一叶之秋也是，把画君莫笑也是画得很没有在顾细节吧。可是就算真的要顾细节，画的就很不像我的图了。巧克力、艾莎、红色斧头，抱怨什么？裤子是歪的还是角度问题？从歪的，你是说这边吗？你等我画完吧。现在这是草稿、欸、不是线稿、欸、你画完就知道了，你就知道到底在他裤子到底在歪什么。我想一下，夜王早期的配件就是超恶的。看不懂这裤子，反正就是里面是牛仔裤，外面是一个皮裤，上色就知道了啦。我那时候也是，我找各种图，然后一个一个慢慢看。等你看懂了吧？对，两条裤子。对，杨给来讲就是两条裤，就像人家牛仔骑的啦，
牛仔不是骑啊，牛仔裤，那种牛仔在穿的裤，可是它是反过啊，因为牛仔为了保护大腿内侧，他们会垫一层皮的东西，把它刚好相反。啊，这是星星啊，可是我懒得画星星。不穿上衣就是没穿上衣哦，好难画哦，画圈圈，气死。所以以前会喜欢画夜王，就是他都披了斗篷，然后就只要你画个头，拿个斗篷，然后再一双鞋子就好了。那鞋子也很特别，天啊！我要看一下样本，等下啊，切画面了，看不到你们打字了。男孩子很纳闷，为什么他要穿乐高？配件都是乐高哎。难画死。好，我回来了，看完图了。法斯特吗？你说法斯特意思啊？巴士哦，法斯特巴士，忘记，我知道记得叫法斯特而已。有空改一下机器人，我就懒得改哦。
退台，拜拜拜拜拜拜。人名叫什么记不起啊？没爱就记不起来啦。对啊，法斯特巴士啊，想起来了。因为当时 PS 有一款游戏也是通灵王的，当时都是日文看不懂。如果懂那个看懂的话，我们就是在关卡后面可以得到第三阶段的那个超灵体。就一开始超灵体阿叶的不是那个吗？一颗球在手上，第二阶段是一个整片在手上的嘛。因为那时候是看不懂日文，所以在那个黄泉之路上面卡超久的。干这个画出来好，看怎么有点色啊？我看一下，应该不是我画错吧？嗯哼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哎、欸，火灵的这个看起来很不妙哎、欸。真的是小时候没有觉得怎样，长大后变得好。哦，我的天哪！哦不，火灵的脚分层有啊，这有颜色哎、欸。你去看。天假，明天还要放回去哦。对吼，你当兵了吼。Hello。啊、哦，我肩膀又酸了。啊，画一张图啊，休息了四五天呢，不然我肩膀好酸啊。哎，为什么的盈利又是关掉的啦？完呢，子春，继续画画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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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哦，不让我播哎、欸。好了，
咻。好了，应该画完了吧？嘴巴不太想加哎、欸。嗯，刚咬到舌头了，好痛！哎呀，我前阵子狂咬到嘴什么脸颊里面的肉。那时候前阵子应该是上个月吧，我就拼了命一直在咬自己的嘴巴。你不知道我嘴巴是多好吃啊，就一直咬一直咬，不管是舌头啊，还是嘴角啊，或是嘴巴破啊，就我那个月一直都是在过着嘴破的生活。好了，肖应该看得懂裤子是长怎样的了吧？我的脸为什么一直歪一边？因为我脸就歪着啊，因为要么是头歪，要么是画面歪，我就只能选一个啊。可能画面歪的话，我一直要动来那个快捷键要按来按去。我想说，那我就头歪一下，等一下歪回来就好了。懂了吗？那是人鱼线吗？腹肌吧，人鱼线是这样子的、欸、人鱼线是这样子出来的呢，小姐，先生，啊，那不加了啦，加了都被。肚脐不会太低吗？干，你可以不要跟一个会画画的人讲这种东西吗？哎、欸，有时候你讲话，我真的不是不想，真的很想跟你讲。你有时候感觉都在宣战，你知道吗？
啊，捷运讲话啊，他讲你啊。会吗？不会吗？还是你都没有察觉啊？因为有时候你其实坦白讲，你有时候讲话会让人觉得就是在宣战哦。因为你看哦，比如从刚刚好了，你人鱼线跟腹肌分不清楚，那我就算了，可能是我画的不好还是怎样。那肚脐，你真的要我拆解开来吗？如果你真的要我拆的话，我现在上色上到一半，我为了你停下来嘛。来哦，你如果说肚脐的位置不对嘛，那请问这是脖子的位置，这是肩膀的位置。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的位置，请问肚脐在这个位置？等一下喔，这话太夸张了，应该在这边。你看肚脐在这个位置嘛，然后这是腹肌，然后你讲人鱼线是这里好吗？这样子，那你这个跟那天在画小雨一样啊，就一个人一直跟我讲说什么要怎么加怎么加，我就说哇靠，今天好啦，如果你会画图的话，你这样子提议我 OK 啊。啊，今天你不会画图，虽然有人说会吃美食会评论美食不一定会画图嘛，一样的道理啊。啊，但是今天我就觉得我的作品就很好啊，我觉得没有什么资格要挑啊。像我那个缩时好了，也有人是说小雨的眼睛应该要再画大一点。我说不会啊，我觉得已经够好了啊，为什么要再大？要多大？一样的道理啊。哦，你说的机器人是这个？哎，我今天下午不是才关掉吗？哦，白。是哦，原来今天小鱼跟我讲的是这个哦，好抱歉，小鱼，我道歉。因为今天下午在对吧？因为晚上在那个开首播的时候，机器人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跳出来，然后就说：“嗯，机器人
怎么会在首播的时候出现？嗯，然后就去关了，啊，结果好像是没有按到存档吧？他怎么跑出来了？哎呀，小鱼，我道歉，小鱼，我对不起你，小鱼，你还在的话，没有，刚就在刚应该是在我在画那个找鞋子怎么画的时候，我画面切出去没看到。哎，你们很严格哎、欸。你们真的好严格哦。我班不是礼拜四有说可能今天会画画吗？因为那个来找我委托的那个人一直不见，就是我有回他，我说那你观察以后再来敲我之类的吧，然后就消失了。我想说应该是不知道是在忙还是找到会师。就没有消息了，然后就开了夜王台。然后也才会说可能画一下就结束了。那画好不像我的图哦，天啊，删掉删掉删掉。我的图应该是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这样比较像我的图了。哦，所以回到刚刚的话题。有人东森那边是流星雨的吗？我刚刚好像在家里取到一颗，我想委托，没有啦，那个委托是怎么说？因为对方之前合作过嘛，啊，然后之前我在 FB 的时候，他就来找过我了，说他想要更新他的图，然后才说好啊，如果结束后，那个再跟你讲。欸、我 FB 结束后第一个委托也是接捷运的好吗？啊！结果平时你都在，那一天刚好不在，气死我！你还问你说要加什么东西，加什么东西的？所以头发，
那个比较像那个吧，兵长头吧，因为那时候是要上班，赶着推头，然后就变中分了。你是说那一张吧？记得繁星在周四直播说过，都像那边玩太空狼人杀是吗？还是不会再玩？啊？现在都没在玩太空狼人杀是吗？没有，那个是有人揪才会玩。我记得是这样讲吧。那天就是巧克力揪的啊，才会玩到啊。不然我那个已经每次都移出，然后就被找，是不是？要现在再移出一次，然后明天又被找了，这样子。然后以前我同学就很爱跟我炫耀那个他自己画的阿叶之类的，那他炫耀的原因是因为他画的很像，就是他仿画很厉害这样。啊，重点来了，就是我不是说过我就是仿画很烂吗？就画的会不像，然后每次画出来都是偏可爱这样，然后那时候才会让我错愕，对吧？错愕啊，就是挫折，很不喜欢画。就是因为这样子，让我那时候学生时代很不喜欢画图。不过太空狼人杀哦，那时候我会看聊天室，是因为我那时候点到广告，我那时候要点广告，然后结果就是要打开那个YT 后台，就一打开之后。就开始有些人就说谁谁谁谁是狼，谁谁谁是狼，这个还好，我就是几乎都不看聊天室嘛。那是直到我的那个无名嘛，无名那个我的管理员，他就是分不清楚谁是暴雷，谁是什么，他就搞到有点心情不好吧。然后就是开始在直播上面开始就是讲，你们就是乖一点啊什么之类的、啊，不要让我的难得来管台，结果搞到不想管了这样子。没有，就是我现在的后台啊，现在啊，我给你们看后台哈。那算了，不行，这样好麻烦哦，切来切去。就是我的聊天室的上方有个金钱符号，金钱符号点下去就是插播广告。那广告插下去的话，就是插广告嘛，啊，但是
也会看到聊天室，不然就是我就是把，应该可以吧，就是设定聊天室取消之类的。然后就是因为这样子，刚好就看到无名打字，那就有无名有点就是火大吗？也不是，就是不耐烦了吧？因为他也分不清楚谁是爆的呀，谁又去看其他人拍这样子，啊，才跟你讲说你们乖一点，不要让我的管理员那么辛苦。好了，再来上最麻烦的东西了。大家可能不会看聊天室，因为这边太多需要看图片。腰带，我知道。啊？应该是黑色的。你看为什么说我的图品质不是很好，就是因为你看我都点一点，其实有些地方都有白框框这样子啊，有时候没点到啊，都是交出成品之后才发现说啊，对耶，那边没点到。好，主要就是因为都是用蜡笔的笔，感觉那种蜡笔笔画才会都些留不白边。啊，其实这裤子也是红色的啦，还点它小，看到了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是是是是。这条是什么？Excuse me。
这雕虫是怎么出现的？我的天哪！小声一点！妈，每次都在开台的时候故意讲一大堆话。得了吧，这样看得出来吧？我是流星。有妹妹快摸，等下是有人家有妹妹，我错过了，还是你在那边胡笑我？凡凡，巧克力要看你的腹肌，不用看啊，我粉专就有啦、啊，看什么？欸，等下，我现在是跟你们聊天。搭不上还是怎样？我看不懂你在打什么。有吧？小远看懂这裤子是什么的了吧？就是很黑的、欸。说上色你就知道是什么裤子啦，裤子看超久的，就说我到处爬文，到处看人家怎么 coser 这个裤子的还是怎样的 ，coser 穿什么裤子？兔宝宝，不是哦，你们是常常搞不懂，有时候聊天是该聊什么话题，有时候你们话题太跳动，就不要觉得人家说不理你，是人家觉得根本没必要回答你，因为你在聊你的东西啊，他们没必要回应啊，就像轻松生存酱油吧。哎、欸，你们有看的话，你们在结尾的时候，酱油不是故意学我讲话吗？我说好好说话，他们说好好说法。我说你在学我，我说对啊，我在学你还是什么的吧。然后就怎么讲，
让我觉得有点火大。我说好，要学来学啊，然后就学王北北的声音跟他聊啊，他学不起来就转移话题。哎，你这声音好像那个什么。教主觉得就是你玩什么游戏，就像哈基之前听讲的啊，你玩你的东西，突然说什么哦，那个 CSGO 好好玩哦，什么之类的。他反正你玩 CSGO 嘛，那 CSGO 很好玩，就完全就是他讲他的，然后让人家就也不知道怎么接回去啊。哎，画完了，可以关台了，画完啦，来确认一下有没有都上色了。嗯，好像都有呢。那再來就是加点效果。发光。聊天一下，聊一下，聊一下就要去玩了。是限稿关掉。光应该是一坨吧，好丑，没有。玩游戏就认真玩，不一定要回聊天室观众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有时候怎么讲，两派讲法吧。有人就觉得说一定要回聊天室啊，另一派就是觉得说。那类那种，观棋不语真君子吧，有听过吧？就是人家在玩的时候就乖乖闭嘴。可是现在这种，怎么讲？乖乖闭嘴这个话，就是让人觉得说聊天室都死了，没有在活啊。所以之后大家都会希望，就是聊天室说点话，套酱油说的一句话，聊天室说话，这样子。也不是模板，绿色。我之前已经提醒过很多不要聊自己的，没有，怎么讲？就，有人跟我讲说，你这个怎么没有涂干净之类的，就是橡皮擦没有擦干净。没有，这是那种火焰烧光的粒子效果，就是有那个，就是火。懂吗？我那时候被人家说你那个涂都没有涂干净，我说不是，这是灰烬的感觉，还是我画不像？
这边还有一个东西，个耳环。靠腰。哦，不会画哦。我还想说，如果有人家有妹妹的话，不是妹妹啦，妹妹已经有了。就是说，可不可以让我们过去许愿这样子？我再把托的一些说啊，我这边有一些人，还有一些干爹需要许愿。不是，哎、欸，就是家里还缺射手座，是他也很开心。嗯，没有，他的意思是说我的这个啦，我的线稿没有涂干净啊。哦，怎么线稿都比较好看呢、啊？上色丑的跟什么一样？天哪、啊！究竟是为什么嘞？究竟是为什么？因为差这样子。吓死我了！我想说怎么不见了？不笑不适合他、欸，他每次开场都笑眯眯的、啊。早上没有妹妹，妹妹不重要了，现在是需要流星雨。到底要怎样才能画成这样子？哎、欸，你也不想想我，我开始认真画画也十年了、欸，十年才能画成这样子。你现在好好努力，十年后也可以画成这样子啊。而且我的图已经没进步了、欸，我现在图说白了就是已经停留五年了、欸，都没有再进步了。所以其实有点可悲。看那些一直画画在进步的那些年轻人们，我为我图感到有点自卑。
可是固定画风也没有，也没有到固定哎，我就是时好时差的那一种哎。画风超随便的哎。我不想加眼白，加上去就感觉哦，好好，要好好看哦。哦，最好笑是我那天不是有画我自己的那个吗？类似小红帽的那种衣服，有人分享是说，教主是不是连自己的眼睛的设定都忘记了？这样子，啊，我头是一直抬起来的啊，就高哦。啊，我就下面留言说啊，我的你应该不是我的忠实粉丝哦，我有说过我的眼睛其实眼睛颜色是随便的哦。地上流血是吗？不是啊，这哪是血啊？你有看到血是紫色的、喔？那是要怎样？我改颜色吗？这样可以了吧？那种什么呕吐？这样好了。嗯，我还想说要有那种也是火踩过的感觉，可是被你们说好像流血，哎。有没有觉得很特别啊？很厉害啊！滑鼠这样动一动就会变色哦。啊，这样子啊，就是被嫌，气死，不开心。那、就是一直在挑，一直在嫌，就让我画画越画越火大。再黑一点，黑什么不用啊，踩枯枝就好，踩树叶就好。好啦，就这样啦，应该也没有要加什么了啊，不会画画啦，惨呐、可怜呐、等。抱歉，感觉加这个不加拉提好啦，这样啦。哦，这说死要怎么说啊？在乱画哎，刚才画了一个不知道什么鬼东西的。这就不说死了。好了，画完了。S A I， 我真的是心脏很大哎。从刚刚画完到现在，我又没存档哎，那我说怎么另存新档还在 PNG 档？应该说下午画画到现在，我完全没存档，刚刚草稿也是只有存 PNG 档而已。哎呀，心脏大大颗。要关台了，嗯，我再画一张图就关台了。我想画一只间谍瓜牛。好啦，现在可以轻松一点了。为什么的姿势一直是歪的？我现在坐很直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要重调一下。重色。好了，我们回来了，就这样而已。哈哈哈哈，嘿嘿，哈嘿。我跟上次
那一次地震是9:19耶，他说注意一下，好像9:19地震的耶。我地震宝宝，重新画一张吗？没有啦。无名说话，无名说什么？有空再来听台。要哦，消失几个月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因为有人提醒我说要看无名打字。无名加油，没事啦，我的台。怎么办？我还是担心耶。有时候我也是发现说你们帮我编的人，我才发现说这样有人闹事，是不是？木瓜又对，木瓜也好少出现了、喔。我看一下，我们 mod 还有谁？舌头也不知道干嘛，玩游戏去了吧？你看我现在头低低的，天哪！我现在是真的抬头挺胸哦、喔，我现在抬头挺胸哦、喔，可能是因为我坐姿太端正了，他扫不到我的头，那就把他头压下去了。这是一只间谍瓜牛，他那时候就是把头露出来一点点，然后就拍到画面。超像瓜牛的，可爱。然后他现在把我买的这个咬烂了。我那时候看到他本来很不知道为什么就是都不会咬这个，这个本来就是给他们咬的嘛，或是给他们窝在里面用的。那他对啊，他本来平时都会窝在里面，可是最近打开那个影片看之后，不就是那个监视器看的时候，他把这个咬烂了，咬到爆了、欸。不知道还有没有？对啊，应该就是几个。其他管理员的话是在退取啦，不过退取那边的我就暂时没有搬来这边，因为本想说这边大家都乖乖的。对啊，那时候就是要手跟头出来而已，然后他那时候是露出来，然后打哈欠又缩回去。我说你是间谍瓜牛。
其实我这套就已经是线稿了，要不要直接画上去？那直接上色吧。这样，小编没上到，哦，想到以前呢、啊，画画不会分图层的时候是这样子上色的，一个一个慢慢描。我养来卖萌的布布就可爱呀、啊，那是可爱长大的动物吗？然后有人也很羡慕，刚好是养到布布。我说没有没有，那也是他说布布都很乖，会上大便什么。我说没有，那也是太浅哎。早期有在看的话，就是 UHC 什么之类的，那时候我不是都会把它放在那个外出那个活动空间，然后视讯照里面嘛。那时候他还给我大便尿尿，大便大在那个什么。那个木头的东西后面，然后那时候还一个一个去捡，然后他也搭在外面嘛，说布布你给我吃掉，然后他知道那个是他搭的，他就出来把那个大便吃掉，对吧、啊？那时候就说没有哦，那。养他其实我也是费了很多力气，那大家都是看看那个啦，看结果，都没有看过程，只看到说哦，别人家的兔子就是这么可爱之类的，还不看看有多少人家的兔子是大便大在外面什么的。像我也是看那别人家的鹦鹉都很可爱呀、啊，那薯条很皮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不过薯条真的是不会咬我、欸，它是真的会咬。像有一次我小侄女他们想要把手伸进去，是真的是。攻击用撞了下去，然后就说不会啦，薯条不会咬人啊。结果我弟他老婆就把手伸进去想摸薯条的时候，就被他攻击。我以为是攻击，他说攻击是用撞的。我说不会啊，你看我手伸进去不会啊。他说没有哥，他是直接想要，他是真的真的咬我，怎么会？然后说是这样子吗？我就手伸进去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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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是真的攻击。欸、就算我戴口罩啊，戴安全帽去摸薯条，薯条也不会咬我、欸，哎，我很开心。所以我才觉得说是在骗我、啊。你看我戴安全帽包脸都包起来了，它也不会咬我。
你们是不是有说谎？记住味道了，鹦鹉又不是狗。薯条，薯条，你看现在不会理我了。自从布布搬去跟点点住之后，我现在叫他完全都不理我了。薯条，薯条 ，Hello， 他就是之前就布布刚养的时候，他就觉得失宠，他就开始黏我。他现在看不到情敌之后，就现在都完全不会，不会想要来黏我了。呜呜呜！那浅浅呢？浅浅还是不敢摸它哎。见点光年哦，怎么那么可爱啊？好啦，今天就到这边啦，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啦。明天有 90% 的几率休息，有 10% 的几率开台应该是被找啦。好啦，感谢各位啦。浅浅什么花色啊？绿色的和尚鹦鹉啦，不是小太阳，和尚鹦鹉。好啦，我等一下应该要去拉肚子了啊。那个无名，那个考试加油，那个不有空再来管就好了。你才刚到，你如果你动身，现在生得出流星雨的话，而且要12月份的流星雨哦，我就继续开台。好啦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。西敏再去看记录档哦，12点就有了。大家拜拜啦，拜拜拜拜拜拜，拜拜。